被丈夫抛弃的单亲妈妈剧烈咳嗽，还咳出了血。经过一系列的检查之后，被主治医生告知患上了严重的肺病。医生建议她去大医院检查治疗，但她目前没有足够的积蓄去做复查，只买了几盒药缓解严重的病情。正午的烈日如火焰般洒落，伴着咳嗽声的小凤居然出现在满是淤泥的小溪。小凤正弯着腰拿着盆子，专注地在小溪里捡着螃蟹。小彤彤看着妈妈忙碌的身影，心中充满了无尽的担忧。虽然小家伙的年龄还小，但他知道妈妈一直咳嗽，身体不舒服。每一次听到那熟悉的咳嗽声，他的心都如同被刀割一般。担心小凤的小彤彤只会呼喊妈妈，我想回家。小孩子不懂得用更多的语言去表达，他只知道这时的妈妈最需要休息。当以为这些螃蟹是留着自己回家吃的时，小凤却带着女儿来到了菜市场。她几经周折，到处询问有没有人收她的螃蟹，最后遇到一位同情她的好人，带着温馨的笑容买走了她的螃蟹。看着小凤渐行渐远的身影，她的步伐和负担明显沉重了许多。回到家后，小凤突然换了一套干净的衣服，这套朴素格子衬衣和黑色的裤子是她最体面的一套，每次出门也只有这一套。头发也是简简单单，从头到脚没有一件装饰品。准备去医院看病的小凤拿出为数不多的积蓄，心里充满了矛盾和挣扎。她深知自己需要用这些钱来治病，可是一旦花光就什么都没有了。但她还是很担心自己的病情，万一自己有一天病倒了，只剩下没人照顾的小彤彤怎么办？无奈之下选择了去医院。当我以为小凤要用所有的积蓄去医院看病时，她并没有直接去医院，而是走进一家便利店给女儿买了个风扇。因为这段时间女儿热得非常难受，通过医生的诊断，主治医师告知她肺部感染得很严重。根据咳血的症状和特征，小凤在医师的劝导下做了全方面的病因排查。最后医师建议小凤住院接受进一步的治疗，但都被小凤回绝。小凤对医生说，我已经放弃我自己了，给我开点药就可以了，只要我不咳血就能挺住，我已经挺了2年了，孩子才3岁还要我养，就让我把所有的积蓄和时间都留给我的孩子吧。从医院出来后，小凤抱着熟睡的女儿坐在一处寂静的桥坎上，看着怀里的女儿，她不知道该如何面对这个突如其来的噩耗，手中紧握着那张 CT 扫描报告，她的思绪像是一团乱麻，而上天给她关上了一扇门，却必定会打开一扇窗。Bác chào con. Chào đây con. Con vất vả quá nha. 20岁的单亲妈妈才迎来甜蜜的第2春，而她的40岁男友却执意要外出打工挣钱，留下娘俩独自面对琐碎枯燥的生活。摆摊挣钱的小凤从早到晚硬是没卖出去一点，到了晚上又要独自面对离别带来的焦虑和寂寞，真是太惨了。当金色的太阳从东方的地平线缓缓升起，一道自律的鸡叫声在十里八乡不断回荡。从早上到现在，小凤一直忙着打扫屋里屋外。这块菜地自从上次研发豆芽失败后，就一直空着没种东西了。机智的小凤这次选择直接种上一些现成的菜苗，这样就不用担心失败，只要浇点水就能茁壮成长。要是阿宝在，又要夸小凤聪明能干了。娘俩每次出门都很匆忙，当想起给小家伙吃早餐时，已经来不及了。很不情愿的小家伙把头靠在竹筐上，饥饿感阵阵袭来，肚子开始咕咕地叫。但懂事的小彤彤在妈妈面前却没有任何的抱怨，
匆匆的小脚步依旧走在妈妈的前面，因为小家伙知道赶集要趁早，稍微晚了些就抢占不到好的摊位。最主要的是错过了交易的高峰期就很难卖出去了，错过了就要摆到晚上。夏季正是葡萄果成熟的季节，一处幽静的院落内，一棵莲雾葡萄树上悬挂着密密麻麻的小红灯笼。小凤像一位上门拜访的陌生人，怯生生地站在门外，略显紧张地向院子里高声地呼喊。听到里面传来主人的回应后，才敢缓缓地走进院落内。屋主是一名帅气的小哥哥，小哥哥向小凤绘声绘色地介绍着自己的莲雾葡萄果，一上来就对着自己的果子自夸自卖。他说：“我的葡萄果简直是这一带的珍宝，色泽鲜艳，果香四溢，比田里的草莓还要甜。”小凤见识小哥哥的嘴巴比山上的蜂蜜还要甜，没讨价还价就爽快地答应了。但事实却是夏季水果泛滥，这样的水果在当地多得没人要。小伙的父母早已经不在，家中除了他自己还有一位80的老奶奶。如果小凤今天没有上门收购，那只能眼巴巴地看着这一树的果子掉地上当肥料了。而这种积德行善的事儿，小凤没少干。虽然小凤穷的啥都没有，但穷人也有自己的方法去帮助其他人。不得不说，小凤人真是太好了，自己已经陷入绝境和低谷，还要乐善好施。此时娘俩已经饿得前胸贴后背了，在上树采摘之前，先摘了点果垫了垫饥饿的肚子。小凤将尿素袋系在腰上，脱下拖鞋，光着脚，双手紧紧抱住束胸，而庞大的束胸的身上长满了一层层厚厚的青苔。最近雨水多，小凤第一脚踩上去险些滑倒，稍微发抖的脚不断探视着可以踩的地方。她平时很少攀爬这种滑稽的大树，爬到合适的位置，将脚平稳地踩在树干上的凹起处。原来小伙说的没有错，今年的莲雾葡萄果长得真好，又大又甜，一定能卖个好价钱。阿宝在工地扛水泥搬砖也是辛苦，为了小凤和小彤彤有个更好的将来，热恋期的小情侣只能选择暂时分开。而那段距离拉开了小凤和阿宝的身体，却拉不开他俩的心。在每时每刻，他俩都在相互眷恋对方的心，这才开始甜蜜的第二春，真是难为这对痴情的眷侣了。经过2个小时的忙碌，绑在腰间的尿素袋渐渐被装满，小凤踉踉跄跄地将果子倒进竹筐中。奶奶迟缓地走过来，看着筐中的葡萄，瘦弱的双手将刚倒入筐中的果子又拿了出来，被重新装回了袋子里。因为奶奶不会计算竹筐和果子之间的重量，装进袋子里再进行称重就更加简单明了。可能对于省吃俭用的奶奶来说，这一袋子的水果所带来的收入已经够花很久了。每一斤每一两必须露出尖锐和慎重的眼神，小凤也会细心地配合着，毫不犹豫地把采摘费用数给了老奶奶。最后这位慈祥的奶奶踉踉跄跄地多给了几个。其实在越南的农村物价特别低，辛辛苦苦劳累一天也就挣到10几20块钱。小凤每天只能在社会的最底层摆摊务工，她的收入只能维持基本的生活而已。适龄入学的小彤彤看着都在读书的同龄孩子们，却没有走进校园的经济条件，每次只能渴望地看一眼冠冕堂皇的学校大门，真是可望不可及呀。小凤今天错过最佳的赶集时间，现在的菜市场基本没有什么客流量了，于是找了一处正在办理各项商业活动的场地附近。很快小凤就支起了她的水果摊，心里盘算着今天能有一个不错的收入。起初行人纷纷被小凤的那筐水灵的水果吸引，很快迎来了第一个热情的顾客。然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中午的烈日高悬又炎热，
加上地段的偏差和市场已经饱满的各种原因，街头需要购买水果的行人逐渐减少，水果摊的生意也变得冷清起来。看着剩下大半的水果，真替小凤感到焦急。3、4个小时很快就过去，当小凤想着要收摊时，才迎来今天的第2波客人。随着下午炎热的太阳慢慢的褪去，街上的人流量很快就多了起来。小凤的小摊位渐渐围满了爱吃水果的顾客，水果摊位有了很大的起色。在天时地利人和的情况下，一筐满满的莲雾葡萄果已经所剩无几。摆摊达人终于结束了显摆的一天，要是阿宝在，又要夸小凤能